个下雨的在路上。这大雨天的，裤脚都会鼓起来了。让我从这儿进门里的地铁站，进楼下的基本就是，然后让我从这边直接穿进去，这个口已经堵死了。我绕了很久又回来了，然后从这儿走。哎，我刚看从那边就可以过去了，让我乖一点吧。导航已经瘫痪了，向左急转。我从小区里边走，我的天哪！从这儿走吧。好大的雨啊！这边建地铁站了，在建地铁线，南北放在这边。哎呦，我的胆呐！要穿到马路对面，对面这边就是了。啊，哇哇哇哇！哦，怎么办呢？等一下吗？在这边避一下雨。这边应该有流浪猫哎。哇，还好啊，这个主屋楼下有避雨的地方。嗨，喵喵，哎呀，不理我呀。嗨，再等一下吧，你再小一点过马路就到了。